月24日，向佐在社交媒体分享与妻子郭碧婷的雪景照片。照片中的两人穿着情侣大衣，时不时在雪地里追逐打闹，向佐还调皮的捧雪去砸郭碧婷，画面互动太有爱了。38岁的郭碧婷五官精致，产后近半年身材恢复迅速，瀑布般的乌黑长发披散在肩上，与皑皑白雪形成鲜明对比，十分唯美。拍雪地大片镜头感拉满。郭碧婷与向佐也越来越有夫妻相了，郭碧婷还娇羞地依偎在老公怀里，向佐也顺势把她搂住。郭碧婷小鸟依人的模样，让人忍不住想要去保护。两人的同框合照实在是太甜蜜了。还有细心的网友发现了在第5张图片里出现的小胖脚丫子，直呼太可爱了。图片中，郭碧婷夫妻两人牵着手，与孩子的小脚丫合影，一家3口好温馨。网友纷纷评论，二人之间的氛围感太绝了。也有网友盛赞郭碧婷的颜值，皮肤光滑白皙，保养得十分得当，身材也依然纤细。看来郭碧婷在生完孩子之后，恢复的还是不错的。此前不久，向佐还曾曝光过孩子的正面照片，图片中的郭碧婷双手抱着孩子，孩子的脸肉嘟嘟特别可爱，五官也很清秀，和郭碧婷十分相似。此前，郭碧婷一度被传言怀2胎，向佐和向太也十分期待着2胎的到来，相信2胎只是时间问题。如今的郭碧婷作品逐渐变少，罕见的出席活动也是同老公一起，二人如此甜蜜和谐，真是太令人羡慕了。也希望郭碧婷能够平衡好家庭和自己的事业，新的一年有更多的作品。